我们是什么关系？喂，no！ 哦，他妈动不动啊！救一下！你他妈谁啊？啊！哎，我的发这什么东西下去了？观望者，一个局外者，孤独又疏离，持续观察却不介入。我是一只小黑猫，我从小被人排挤，因为我的皮肤被人狩猎。那是毛大师。我的朋友白猫小白，他为我出头，跟小红猫打了起来。我从上面跳下来。这他妈就是黑猫，他妈的谁来的也是黑的。喝点999感冒清热颗粒。太久没有碰这个游戏了，今天出了 DLC， 第一时间就入手了，家人们，咱先熟悉一下操作吧，我已经忘记了啊，这个猫的技能我也不知道是什么。向右是 right， 向左是 left， 下蹲是这个，长按是跳跃。我们先溜达，别管这和那。看到一个小球，我们就来吃一车。我立起来，立起来，一拿，塞到嘴里就是一顿。抠。哎，对喽，想起来了。我的记忆在不断的，但是我的他妈键盘这么不好使，需要众筹一个键盘啊！最近一年基本上一玩前面这。过两天往水滴筹，第一个可怜黑猫种族歧视，无法生存。这个游戏它的玩法给那些没有看过的小朋友们啊介绍一下，就是他妈的吃，就鸡巴看到啥就吃啥。然后咱们是一个生存的一个北京爷，一天到晚除了吃就是喝，没别的。小咪咪啊，咱们可以选择去打那些高级捕食者啊，也可以干那些低级的被捕食者，然后去探索这个世界吧。然后吃饱了，每天它还会下雨啊，下雨之后，然后这个你管着吗你？嘿，漂亮的很。嘿，然后像那种地图啊，它有这种他妈紫色的大王八，这个不用管它，反正它不会他妈吃到的，它不会吃到的。然后这块有一个存档点，看到没有？像这种口，它就是存档点。但是我们需要捕食到这个，比如那个球球啊，它就是一个吃的。咱们要捕食到一定程度，然后才可以去存档点去存档。这个地方像他妈有那种大鸟，有什么小王八，不是有什么小章鱼，不是有什么小鳄鱼。好像这个猫它。哎，那白的呢？不是，这白的这么着急干嘛去了？赶高铁，赶车是吧？还有10分钟开车了。它这个蜥蜴也是有等级划分的，我不知道，它就反正就一个颜色代表一个能力啊。这个咱们可以啊，在这种观察中啊，我们渐渐的发现。红色是。好的，我们再吃一个果子就可以找存档点了。哎，没完了是吧？哎呦，你脸红了。不对，我得下去瞅一眼。不对。我看看你发育正不正常啊？这个修上我儿，还没有。喂！
哦，是避孕套。找一只，找一只。工业区。哎，有点印象啊。赶紧存个档吧。这应该是去找那个机器人，他要走的那条道的下边，要不然就机器人那个上面，我其实也不大清楚。哟，哎，哎，这块为什么会有这个玩意儿？哎，老表，你做甚嘞？哎。跟着老表向前冲！啊，这么多老表！嗨，指我，都哥们儿啊，别瞎指，多没礼貌！啊！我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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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勒个糟糕！哇！哇！哎！废物！你他妈有这功夫，你刚咋不打他使啊？操！喂喂喂！我的发这什么？哎，这是啥意思？哎，我先存个档吧，我都不知道这是哪儿。哎天哪，这地儿我都没走过。天哪，业力不够。哎呀，他这个就是碰到这种门啊，需要咱们存好几个回合啊。咱们左下角这个叫做什么业力呀？你当它就是业绩吧。够一定的这个指数之后啊，我们就可以通过这个门走到下一个区域了。这也是它游戏的一个特征吧。反正就他妈吃生存，然后看地图。怎么他妈的不是这个？走上面吧，上面可以走。这俩不打架。好好。你哎，他想吃俩。我他妈给你救了还。阴差阳错你还好起来了哈，差不少得了吧？哦，他卡这儿了。打吗？有本来，救啊！操！发电了！妈的，本来他妈的叠满了，一头没了，菜逼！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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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快他妈滚啊！操！救！好救！这边有一个存档点，先存个档。哎，我要下去，我还能出来吗？我还能上来吗？这流民人当早餐吃，这玩意儿。
死啦！民国，本是同根生，相煎何太急。他妈的，你也是黑的，我也是黑的，我他妈就换个色，你他妈就这么欺负我，你不要进来吧？哎，操！哎呦，我招爱这里的有仔有女讲爱我，等够了就容易我招爱。我们是什么关系？我们是主仆吗？来，你出来，我问你一下。你干嘛？那夜我喝醉了，拉着你的手，我他妈胡乱的说话，只顾着自己心中压抑的想法，狂乱的表达。到底是不是主仆？应该是主仆啊。我迷醉的眼睛已看不清你表情，忘记了你当时会有怎样的反应。你有病吧你他妈的！我拉着你的手放在我手心，我错误的感觉到你并没有生气，所以拿我当早餐就算了，还吃我蝙蝠，我操！你会明白完了还他妈跟着我。力量苦用心。胖子飞不动。哎，跑了，好。这不是这他妈的，这小猫挺善良，挺可爱的，怎么能碰到这种事儿？啊，就黑一点儿。哎，回家存档。啊！哎，你是谁？哎！你他妈谁啊？他妈的，你也没个武器，老子操死你个嘴！有点舒服。怎么这么紧？哎 ，quickly，快，给我嘟嘟呢，快点！够了。哇，不知道是不是我的错觉，我怎么感觉这个机器越来越高级了？1年没玩了，老爷胡子都黑了。有吃的吗？这要没吃的怎么办？哦，有。好村的，好。现在咱们只需要上顶端，然后把那个回响一看。我稍微的去看了一下，要不看太迷茫了。说是干3个回响，然后就可以触发一些就是奇思妙想，虽然我也不知道是什么，但肯定会触发一些什么东西。我操，这啥情况？我操，这啥情况？别他妈往里钻了，没地方钻了，还钻！哎呀我操！哎，黑猫有点看不到在哪儿，不是很明显。哎我，对，好像不是很高，我操！哎！他妈混乱，这个地带。就出来的你都不知道下一个出来的会是什么东西。我的人燃烧表！你要不然上别的地儿咬去行吗？他应该有嘴里有东西不会啃吧？给哥哥让个地儿好吧？我颠老了。
别让他走。好，活该，这就活该，这逼就活该，知道吗？你咬他吧，咬死！妈的逼，他逃出我们哥哥大人的手掌心儿，真是不要脸！我操了，他妈怎么跟我一块摔下来了？这逼！好像这把都不用吃饭，因为我没有吃饭的地方，一下就应该是一次性，然后就。他妈说了不要挡我道，说没说？说没说？再见。What the fuck？ 我看能不能驯服一只。我需要一位得力的干将，有没有爱卿可以胜任此职啊？你可以吗？来 ，no， 我还没结束，我还活着。你看，这哈基友，太够意思了。有病吧？有病吧？哎，不是平常那么多根毛，现在连根毛都没有。哦，有一根，但是他妈的我就知道，不要啊！我操！来，救！哎，我就是赌他妈的精准度不会这么，救一下！跟你没完，他妈人呢？就在上边咬他！救！这是啥意思？哎，哥们儿，救！我操，大白，白胖宝宝，操你妈！大家快点！你妈了个逼的！他能不能叼走？他不救我。这个胖逼呀，快滚呐！妈你个大飞鸟！操！哎呦我操！大飞逼！我找到了一根毛。哎呀！你他妈！行吧。可以。小心那些隐形的牲口就行。哦，我的发！我人呢？这啥情况？等一下，我听到了一些，还有一些很诡异的音乐，像那个，我能把这个叫出来，然后把它给吸引走。对，就那个。啊，那个是已经死了吗？哇操，这么滑！啊？他叫过来就是死的？我操，这么滑！啊？都是死的 ？What？ 哎，遇到这种点位，我们就要越沉得住气，知道吗？这他妈我怎么过啊？又要毛啊！哎呀！啊！下边不就他妈的下边吗？别！
点好看吗？你说这个样子，然后当狗啊，走走，能死吗？往上走能死，你是不是能死？还动动啊！哎呦，我的毛，我就一个哎。哎，我操！哎，我学了一招啊，学了一星半招。哦 ，What the fuck？ 这什么东西下去了 ？What the hell？ 哦，哎，我见到你了。说他妈啥呢？这个逼声音最像格力扎了。说我浪费好笑。像是那个烟筒那个地方，但是为什么这么亮啊？啊，这他妈是哪儿？哦，哦，这个位置。操！滚！豪情在。